Hello， 欢迎来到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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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发，我是一姐，我是敏华。A 姐，我最近想要送朋友礼物啊，就我发现呢，很多业者都有提供 DIY 银饰的服务哦。也就是说呢，自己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款式来定制，还可以体验到一日银匠，非常有意思呢。而刚刚提到的自己就是气嘎，你刚刚提到的气嘎就是自己，而且我也知道你提到的一日银匠现在很流行，你可以依照每个人不同的喜好，做出喜欢的项链、戒指或者是手镯。而刚刚提到的戒指就叫做金字。金字就是戒指了。那其实我想要订一只手镯，我觉得特别的是呢，它可以在手镯上呢写上自己想说的话，非常的有纪念意义哦。而刚刚提到的手镯就是素啊。素啊就是手镯的意思哦。那么其实不管是送给别人呢当礼物，或者是留给自己做纪念，我觉得真的都非常的有意义。所以今天要教给大家一整句话，就是自己动手做戒指。这句话应该要说的是七嘎落素做金子，七嘎落素做金子。今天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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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发呢，就带你体验一下做一日银匠。小华，你想要做素啊还是金字？我想要七嘎做金字。我想要选细一点的版。那你觉得这个怎么样？不错哎。那我们这个银线，等一下就是把它锯到我们要的长度，然后经过退火塑形，再把它焊接起来，那就是成了我们戒指的样子了。这样子你就火稍微转开一点。你看，去给它做金子，好有纪念意义哦。下次我们来做素啊。我觉得我自己有天分，可以来做一日银匠哎。而且我觉得自己动手做呢，也特别有意义呢。所以今天赶紧帮大家来复习一下这些客家话。首先呢，就跟大家来复习的自己就是七嘎，七嘎就是自己了。那我自己呢，想要替自己订一只手镯，手镯就是素啊。素啊就是手镯的意思，当然呢也可以来做戒指，现在很流行戒指咯，所以戒指呢就叫做金字，金字就是戒指了，没错。今天最后要帮大家复习的这一整句话呢，就是自己动手做戒指。这句话应该要说的是七嘎落素做金字，七嘎落素做金字。今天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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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发呢，就让你体验，同时也来看看到底自己有没有天分来做一日银匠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